大家好，我是6度世界的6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经典名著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安娜·卡列尼娜·托尔斯泰的爱情悲剧《安娜的激情与毁灭》；二、海底2万里，凡尔纳的科幻冒险，尼莫船长的神秘之旅；三、傲慢与偏见，奥斯汀的爱情喜剧，达西与伊丽莎白的斗智斗勇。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安娜·卡列尼娜托尔斯泰的爱情悲剧《安娜的激情与毁灭》。安娜·卡列尼娜是俄国文豪列夫·托尔斯泰的经典之作，堪称文学史上的一颗璀璨明珠。托尔斯泰通过这部小说，不仅描绘了19世纪俄国贵族社会的风貌，还深刻探讨了爱情、婚姻、道德和命运等永恒主题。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部作品中的爱情悲剧，以及安娜·卡列尼娜那充满激情与毁灭的命运。首先，让我们认识一下这部小说的女主角安娜·卡列尼娜。安娜是一位美丽、聪慧且充满激情的贵妇，她的生活看似完美，有一个地位显赫的丈夫卡列宁和一个可爱的儿子谢廖沙。然而，安娜的内心却充满了孤独和压抑。她的婚姻缺乏爱情，丈夫卡列宁冷漠无情，仿佛一台没有感情的机器。故事的转折点出现在安娜遇见了年轻英俊的军官沃伦斯基，两人一见钟情，迅速陷入了炽热的爱情之中。安娜为了追求真爱，不惜抛弃家庭和社会地位，毅然决然地与沃伦斯基私奔。然而，这段激情四溢的爱情并没有带来幸福，反而将安娜推向了毁灭的深渊。托尔斯泰在描写安娜与沃伦斯基的爱情时，充满了细腻的笔触和深刻的洞察力。他不仅展现了两人之间的炽热情感，还揭示了他们内心的矛盾与挣扎。安娜在追求爱情的过程中，逐渐失去了自我，变得越来越偏执和绝望。她的爱情不仅没有带来解脱，反而让她陷入了更深的痛苦之中。安娜的悲剧在于她无法在激情与理智之间找到平衡。她的爱情是炽热的、疯狂的，但也是自毁的。托尔斯泰通过安娜的故事，向我们展示了爱情的复杂性和不可预测性。爱情既可以是美好的、令人陶醉的，也可以是毁灭性的、令人绝望的。当然，托尔斯泰并不仅仅是为了讲述一个爱情悲剧，他通过安娜的故事，深刻反思了当时俄国社会的道德观念和婚姻制度。安娜的悲剧不仅是个人的悲剧，也是社会的悲剧。她的命运折射出当时社会对女性的压迫和对爱情的扭曲。在安娜·卡列尼娜中，托尔斯泰还通过另一对夫妇列文和基蒂，展现了另一种爱情和婚姻的可能性。列文和基蒂的爱情虽然经历了波折，但最终找到了平衡和幸福。托尔斯泰通过这对夫妇向我们展示了爱情的另一种面貌，它可以是平凡的、持久的，但同样充满了温暖和力量。总的来说，安娜·卡列尼娜是一部充满激情与毁灭的爱情悲剧，但它也是一部深刻反思社会和人性的伟大作品。托尔斯泰通过安娜的故事，向我们展示了爱情的复杂性和不可预测性，同时也揭示了当时社会的种种问题。无论是安娜的激情与毁灭，还是列文和基蒂的平凡幸福，都让我们对爱情和人生有了更深的思考。所以，下次当你在书店看到安娜·卡列尼娜时，不妨拿起这本书，细细品味托尔斯泰笔下的爱情悲剧和人性洞察。或许你会发现，安娜的故事不仅仅是一个悲剧，更是一面镜子，映照出我们每个人内心深处的渴望与挣扎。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海底2万里》，凡尔纳的科幻冒险，尼莫船长的神秘之旅。海底2万里是法国作家儒勒·凡尔纳 Jules Verne 于1870年发表的一部经典科幻小说。凡尔纳被誉为科幻小说之父，而这部作品无疑是他最具代表性的作品之一。让我们一同潜入这部小说的深海，探寻尼莫船长和他的鹦鹉螺号潜艇的神秘之旅。首先，我们得认识一下这位神秘的尼莫船长。尼莫这个名字在拉丁语中译为无人，这似乎暗示了他与世隔绝的生活方式。尼莫船长是一个复杂而矛盾的人物，他既是一个科学天才，又是一个复仇者。他建造了鹦鹉螺号，这艘潜艇不仅是他逃避现实世界的避难所，也是他进行科学探索和复仇行动的工具。鹦鹉螺号本身就是一个奇迹。
凡尔纳在19世纪末描绘了一艘能够在海底自由航行的潜艇，这在当时是极具前瞻性的。要知道，真正的潜艇技术在那个时候还处于萌芽阶段。凡尔纳不仅预见了潜艇的出现，还详细描述了潜艇的结构、动力系统和生活设施，甚至包括潜艇上的图书馆和艺术收藏。这些细节让人不禁感叹凡尔纳的想象力和科学素养。小说的叙述者是法国生物学家阿隆纳斯教授，他和他的仆人康塞尔以及捕鲸手尼德兰德被尼莫船长俘获，成为鹦鹉螺号上的客人。他们在海底进行了长达2万里的冒险，见识了各种奇异的海洋生物和神秘的海底景观。凡尔纳通过阿隆纳斯教授的眼睛，向读者展示了一个充满奇迹的海底世界。在这段旅程中，尼莫船长的动机和背景逐渐揭示出来。原来，他曾是一个被压迫的民族的领袖，为了逃避敌人的追捕，他选择了隐居海底。尼莫船长的复仇心态和对自由的渴望，使他成为一个悲剧性的人物。他的故事不仅仅是一个科幻冒险，更是对人类自由和尊严的深刻思考。当然，凡尔纳的幽默感也不容忽视。比如，阿隆纳斯教授和康塞尔在面对各种海洋生物时的对话，常常充满了科学探讨和幽默调侃。康塞尔对生物分类的执着和阿隆纳斯教授的学术热情形成了一种有趣的对比，而尼德兰德的直率和勇敢则为故事增添了不少戏剧性和紧张感。总的来说，《海底2万里》不仅是一部扣人心弦的科幻冒险小说，更是一部充满哲理和人文关怀的作品。凡尔纳通过尼莫船长的神秘之旅，向我们展示了人类对未知世界的探索精神和对自由的永恒追求。无论是科学爱好者还是文学爱好者，都能在这部作品中找到属于自己的乐趣和启示。所以，下次当你在海边度假时，不妨想象一下，或许在那深不可测的海底，尼莫船长和他的鹦鹉螺号正悄然航行，继续着他们那神秘而壮丽的旅程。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傲慢与偏见》，奥斯汀的爱情喜剧，达西与伊丽莎白的斗智斗勇。傲慢与偏见是简·奥斯汀的经典之作，堪称爱情喜剧的巅峰之作。奥斯汀以他独特的笔触和敏锐的观察力，描绘了18世纪末英国乡村社会的风貌，同时也为我们呈现了一场精彩的爱情斗智斗勇。首先，让我们来看看这部小说的2位主角，达西先生和伊丽莎白·班内特。达西先生富有、英俊，但初次登场时却显得高傲冷漠，仿佛他是从冰山上走下来的。而伊丽莎白聪明、独立，带着一丝调皮和反叛精神，简直是那个时代的女汉子。故事的开端，达西先生在舞会上对伊丽莎白的评价可谓是傲慢的极致，她还不够漂亮，不值得我跳舞。这句话简直像是给伊丽莎白的自尊心泼了一盆冷水。于是，伊丽莎白对达西的第一印象便是偏见，她认为他是个自大狂。然而，奥斯汀的妙笔在于，他并没有让这对冤家一直互相敌视。随着故事的发展，达西的真性情逐渐显露出来。他不仅帮助伊丽莎白的妹妹莉迪亚解决了私奔的危机，还在伊丽莎白面前展现了他温柔体贴的一面。伊丽莎白也逐渐意识到自己对达西的偏见是多么的肤浅和错误。在这场爱情的斗智斗勇中，达西和伊丽莎白都经历了自我反省和成长。达西学会了谦逊，伊丽莎白则学会了宽容和理解。他们的爱情不是一见钟情，而是经过了误解、冲突、反思和和解，最终才走到了一起。奥斯汀通过这部小说，不仅讽刺了当时社会的阶级偏见和婚姻观念，还展现了男女之间平等、互相尊重的爱情观。他用幽默和智慧告诉我们，真正的爱情需要双方的成长和改变。所以，《傲慢与偏见》不仅是一部爱情小说，更是一部关于人性和社会的深刻作品。达西和伊丽莎白的故事，既让我们捧腹大笑，又让我们深思良久。正如奥斯汀所说，在爱情的战场上，傲慢和偏见都是敌人，只有真诚和理解才能赢得胜利。各位观众朋友们，感谢你们收听今天的六度世界，我是六博士，一个喜欢用幽默和智慧解读经典文学的书虫。今天我们一起畅游了托尔斯泰的《安娜·卡列尼娜》、凡尔纳的《海底2万里》和奥斯汀的《傲慢与偏见》，3部经典作品各有千秋。先来说说《安娜·卡列尼娜》。
托尔斯泰用细腻的笔触描绘了安娜那充满激情与毁灭的命运。她的爱情是炽热而疯狂的，但同时也注定了她的悲剧结局。托尔斯泰通过安娜的故事，不仅反映了个人的命运悲剧，更折射出当时社会对女性的压迫和对爱情的扭曲。看完这本书，你可能会对爱情和婚姻有更多的思考和领悟。接着，我们潜入了凡尔纳的海底2万里，跟随尼莫船长和他的鹦鹉螺号潜艇展开了一场神秘的深海冒险。尼莫船长是一个复杂的角色，他的故事不仅充满了科幻的奇幻色彩，更蕴含着对人类自由和尊严的深刻思考。凡尔纳通过这部作品，展示了人类对未知世界的探索精神，以及对自由的永恒追求。最后，我们聊到了简·奥斯汀的《傲慢与偏见》，看似是一场爱情的斗智斗勇，其实是一部关于人性和社会的深刻作品。达西和伊丽莎白的故事通过误解、冲突、反思和和解，最终走到了一起。奥斯汀用他的幽默和智慧，告诉我们真正的爱情需要双方的成长和改变。总的来说，这3部经典作品不仅带来了感官上的享受，还让我们对爱情、婚姻、社会和人性有了更深的思考。经典之所以成为经典，正是因为它们能超越时间和空间，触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灵。希望今天的分享能给你带来一些启发和乐趣。如果你也对这些作品有自己的见解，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讨论，毕竟每个人的观点都是独特且宝贵的。那么今天的6度世界就到这里了，感谢各位观众的陪伴，期待下次再见。你有什么样的想法？欢迎分享和提问，让我们一起继续在文学的海洋中遨游吧。谢谢大家收看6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Scrolling through the headlines, another crazy day. 6 degrees of stories, connecting in their way. From the weather to the sports, and everything we see. People making news on TV screens for free. 6 degree world, where the news comes in a whirl. Every story ties together like a ribbon in a twirl. Sit back and watch it all, big and small they call. From city lights to countryside, we're connected after all. A laugh, a cry, a sigh, news is flying high. From city lights to countryside, we're connected after all. A laugh, a cry, a sigh, news is flying high. No matter where you are, you'll never fall from the buzz. 6 degree world, where the news comes in a whirl. Every story ties together